谢了，江宇。看小鱼都来了，小鱼来吃我的肉了。熊叔还是在青木川民宿的老板推荐了一个好地儿给我们，这个就是只有当地人才会来的溪沟，这个景色真是太好了，蓝天白云，清澈见底的小河。我这个水真的是清啊！哎，你看这小鱼，我天！我去，这么多！好多小鱼，哇，这小鱼好多呀！看这块还有非常漂亮的小蝴蝶，它都不怕人。蜻蜓跟咱那边长得也不一样，黑乎乎的，然后尾巴是白色的，很漂亮。好了，放生。哎，飞走了，在这儿舒服不舒服？舒服。下水喽！哇塞，太好玩了！哎，它真的咬你呢？对呀。哇塞，这鱼看着。谢了，江宇。看小鱼都来了，小鱼来吃我的肉了。对，出来了！哎，你手都摸着它了。哇，这个溪沟真是名不虚传啊，超级凉爽，而且水特别干净，真的太舒服了。我是熊叔，咱们下期见。这个地儿真的爽啊！